不幸的移民港人都是相似的，不被重视，找不到心仪的工作，无法支付过高的生活开销，然后逐步进入无能狂怒的状态。据香港新闻网40报道，近日一香港网民在论坛发帖，透露自己有朋友原本在香港从事会计职业，月收入可达5万，然而移居英国后沦为二等公民，只能找到一份仓务员的工作，还得养活全家人。针对移民港人的生活现状，此前香港际会集团副主席及行政总裁汤文亮发文指出，已有一些港人顶不顺移民后的生活，回流或打算回流香港了。英国政府推出所谓 BNO 五加一入籍政策后，一些香港民众脑子一热就去了英国。此后经常有港人在社交媒体抱怨，称原本在香港拥有高薪，去了英国只能做一些最基层的工作，甚至到工厂做工。近日一香港网民在论坛发帖介绍，他的朋友在香港月入5万，住的也是自己的房子，移居英国后收入大打折扣，变成2万不说，还惨变劳工，每天午餐时间还只有半个小时，从原本在空调房工作到如今每日下班后接一身臭汗。此外，他的朋友为了去英国卖掉了香港的房子，带着约400万去了英国，才发现在伦敦和利物浦都买不起房，最后只好在曼彻斯特附近买了间要价约245万的乡下房子。他感慨，两夫妻在香港打工挺好，现在沦落到一个人做仓务员养全家。对此有网民直言，这么看起来移居的决定的确太过冲动，英国的物价本来就非常高，电费水费都是一笔很大的开销。此前一名移居英国后做了 YouTuber 的港人直接被天价电费震惊了，他专门发了一则视频介绍，一个冬天光电费竟然达到了6600港元。还有网民指出，一些移英港人在去英国之前根本没有好好了解过英国，只是因为觉得外国的月亮比较圆，殊不知对于港人来说，那完全是一个陌生的环境，各个方面都备受挑战。据香港中通社报道，针对港人移英后屡屡碰壁的情况，香港际会集团副主席及行政总裁汤文亮近日在社交媒体发文，犀利地指出，已有一些港人顶不顺移民后的生活，回流或打算回流香港了。他透露，曾在茶餐厅遇到一个回流港人，对方坦言不止自己，很多同路人都已回流或正盘算回流香港。港人回流的新闻并不罕见，但港媒曾报道，英国脱欧后赶走大批欧洲劳工，但空出的多是低收入岗位，并非移英港人寻求的体面工作。在 BNO 五加一入籍政策推出不到2个月的时候，就有爆料指出已经出现移民回流潮。上月一香港网民曾发帖透露，自己亲戚之前没多考虑便移居英国，结果没想到找工作非常困难，教导子女读书，还被对方反问，爸爸也是硕士毕业，现在也找不到工作，读书有用吗？由于生活根本不如预期，该亲戚已经决定一年后返回香港。此前全国政协副主席、香港特区前行政长官梁振英曾在接受《星岛日报》专访时提到，日前一些前往英国或其他国家地区移居的香港人其实并没有放弃香港身份证、香港特区护照，他认为这意味着这些香港人准备随时回港，他们不打算断了后路，只要有需要就会送子女回港读书或看病。